个正在打枪的人物是 ST-AR-15，他是少女前线突击步枪枪种的战术人形。他和其他人物不同的是，没有三维，三维分别被这3个所代替。初始有175的饥饿、150的理智、250的生命。使用料理不会恢复生命值，当血量过低时会消耗饥饿，缓慢恢复血量。他还可以装备6种不同的强化部件来增强自己，有专属档位系统，目前共有5个档位，档位越高，移动速度越快，攻击力就越强。但是会更快的消耗自己的理智值，还会使自己更快的发热，被攻击时会触发专属的滤镜效果。拥有20多种专属物品，其中包括可制作部件16种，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M9 刺刀出生自带，普通攻击有50点伤害，从背后攻击会造成多倍的高额伤害。采集植物可以快速的把植物砍落在地。歌利亚可投掷武器，投掷出去对范围生物造成500点伤害，并且点燃该生物，建筑也一样会被摧毁。AR-15出生自带一把远程武器，每次可以装弹30枚，每发对敌人造成60伤害。弹药可以利用火药和废料制作，每次装弹可返还废料，30枚子弹只需要1个火药，还是很划算的。再来看看它的模块系统，点击齿轮图标可以打开模块系统，安装模块类似于机器人，需要准备一把电路提取器，有4种表皮模块，疏水表皮，安装后获得100%防水效果，防火涂层，安装后免疫火焰伤害，绝缘涂层，获得100%防雷效果，反应装甲，提高生命值100点。液压杆安装在手臂位置，提升人物9点攻击力，跳跃增程器安装在腿部，人物可以跳跃，跳跃没有消耗，想去哪里去哪里。烹饪助手安装在操作模块，解锁大厨的能力，可以制作专属大厨锅以及烹饪大厨的料理。语言模块解锁奶奶读书能力，但是目前好像是不能制作书籍。数据处理器提升100点理智值，冷却泵更快的制冷，即使很冷也不会失去生命。加热器冬天的时候可以使用，让人物在冬天时不怕冷。强化储槽提升自己的饥饿上限100点，储存更多的食物。夜视模块夜晚的时候增加夜视效果。光学传感模块增加大视野效果，让自己看得更远。鹰击损管避免受到致命伤害，当人物死亡时可以作碎自己的尸体复活。还有一个工业辅助智能，这个能干什么我还没有研究明白。这个人物制作的还是比较细节的，当人物连续开枪的时候，还看到人物慢慢的向后退，有明显的后坐力，强度也很适中，即使大佬玩起来也不会枯燥。